陪这只小八嘎吃完最后一餐，家里阿姨就要放归它到原来的小区里了。小八嘎，擦擦脸。小八嘎是家里阿姨带来做绝育的流浪猫，在猫咪小屋短租了7天的小包间，享受了大鱼大肉，注射了猫3联1疫苗，这是啥好吃的？还做了内外驱虫。为了避免流浪猫的过度繁殖，家里阿姨一直在给小流浪们自费做着绝育，但是呢，也不能长时间的笼养，让小八嘎这样的流浪猫丧失野外生存能力。所以绝育的伤口恢复完毕，就是小流浪们回家的时候了。小八嘎很亲人，很可爱。想出来了是不是？我先去加好粮，你待一会儿啊。在和猫咪小屋的小伙伴们告别之后，小八嘎也要踏上自己的征途了。来，保佑保佑我们一生平安，健健康康。小区里的老鼠们还不快快退散？交给我吧。